对了348块钱的菜，今天能赚多少钱？早上7点钟开始了今天的卖菜，今天兑了8箱的西红柿，因为最近西红柿便宜了，8箱400多斤，一共花了348。西红柿便宜啊，1块半啊，太大了，些西红柿。今天预报有雨，风又很大，希望能在下雨前卖完。西红柿便宜了啊，1块半，西红柿便宜了啊，1块半，1块半啊，1块半，1块半。卖西红柿的太多了，今天换了个地方。这2天西红柿便宜，大家都在卖它，也不知道这400多斤今天能不能卖完。于是我打算5块钱4斤啊，随便挑，5块钱4斤。我打算1斤少赚2毛钱，比别人卖的便宜点，来买的人也多了。虽然1斤少赚2毛钱，但是要比一会儿下雨再拉回家要强。5块钱4斤，咋样的大西红柿？这些苦瓜呢，是一个老爷爷卖给我的，收了我5块钱。我刚刚卖了几根，再加上这些，一共卖了10块钱。赶紧带吧！你看，不中，来上。2块钱，赶紧。又到了每日的猫捉老鼠时刻了。5块钱4斤啊，大爷，来点吧。这天气说下雨也不下，净刮风，给我整得慌慌张张的。不过这8箱的西红柿也马上要见底了。5块钱1兜啊，西红柿5块钱1兜。最后的西红柿1兜装了5斤，卖了1兜了，还剩2兜。好，卖多少斤？又卖出去了1兜，还剩最后1兜了。越到最后，这西红柿越难卖，挑挑剩剩的，大家都不想要。旁边卖鸭蛋的大娘给我换了5个鸭蛋，准备回家了。家里的玉米面也吃完了，又买了5块钱的米皮，买了点塑料袋儿。一对鞋，一猪肠鸡翅，还有鸭蛋，炒个鸡蛋，有肉。就是等他爸爸等大爷回来，咱一块吃了。门口种的是向日葵和波斯菊。今天回到家就感觉我妈不太对劲，之前还乐呵呵的，今天也不说话，好像做错事儿一样。哎呀，看你衣裳上。这苍蝇也在旁边飞来飞去。我刚给他换了新裤子。你们经常说我乐观，其实我也没你们想的那么坚强，我也经常会崩溃，也许是因为积压的很多情绪在这一刻被宣泄了出来。可每当我难过焦虑的时候，家又往往治愈了我，不是因为我的家有多么温暖和谐，而是因为家里有爷爷。每当我看到爷爷，仿佛所有的不开心难过都不存在了。爷爷就像是我心里的那座大山。也许堂妹和我一样，这一生都在被爷爷治愈着。